终于杀出来了。面对赛会头号种子，世界排名第二的日本第一混双东野有沙、渡边有大，台湾老牌混双李哲辉、徐雅晴强硬输出，杀气十足。大家期待已久的这对组合，飙出他们应有的霸气。虽然开局1-2落后，但李哲辉、徐雅晴马上用一波3-0之后，又一波4-0，霸气无比的7-2实现比分反超。Four on. Service call called. Too high. Four. Six.然后就控制住比赛节奏，这次难得打得很稳。竟是相比对手炫目的成绩，本赛季屡屡止步首轮游，四轮游的李哲辉、徐雅晴一度被大家怀疑要不放弃混双，直接专注他们的男双、女双就好了。因为从各自的另外的双打搭档来看，不管徐雅晴还是李哲辉，相对混双来说实在是好太多。而且他们确实也不年轻了，徐雅晴如今更是32岁。虽一度是世界代后戴资颖征战国际赛事搭档的第一个女双搭档，也是双打成绩最好的搭档，而徐姐从2016年之后就一直专注于双打，成为台湾现役最能扛的双打女。而与李哲辉搭档是从2019年开始，从打法来说，李哲辉的一板杀球异常凶狠，特别是那一手平抽快打。而且出球也硬，后场杀球特别重，比赛场上战术执行很坚决果断。但面对水平相当或更高水平的选手，比如对面是东部组合，这样世界第二。过第一局赢得领先，第二局的战斗就更加有意思了。按理说，这一攻一防的两位老将应该是天仙配，但让人遗憾的是，他们一直都出不到好成绩。且网前技术细腻，攻网、拦网快，且球路抓得准，进攻压制的欲望都极其强烈，但是防守偏薄弱些。心理状态调整不够快，且进攻不顺时，失误率较高，后场输出不够稳定。具体表现在类似今天这样，中前场主动时的进攻失误，过于寻求反击，而降低防守回收幅度，
对于比起防坐的选手往往会很奏效，但面对水平相当或更高水平的就很容易陷入更大被动。上一次的夺冠还是2019年的美国羽球公开赛，时隔4年了，也是2023加拿大羽球公开赛最后的夺冠希望。双方一度缠斗到10-10。但折不雅情，突然这一波5-0，让东渡组合很不适应。但作为混双 F4 的领军人物，岂能没两把刷子？渡边勇大疯狂输出，反打出一波得分高潮。这个时候，徐姐发挥出定海神针级表现，很快苦逼对你。甚至以20-18抢先拿下了双赛点。稳住阵脚，一番厮杀后成功追回比分20-20。此后双方陷入了非常奇妙的焦灼，前后6次打平，东渡更一步挽救了2次赛点。Now entering the arena on court number 1. And your service judge from next point. 阿基拉 Koga and Taichi Saito. Men's double. 却在手握的3次局末点都功亏一篑。又碾杀到24。徐雅琴也真是胆大心细啊，直接拖后场，再次袭击。Now entering the arena on
number one。最后冲刺时刻就，Gerard Asano。Amanda Palem。哎呀，东野又把渡边带沟里去了。台湾老将，2624拿下关键。From Japan。